到了一周娱乐大事的时刻了，本周要先跟大家介绍浪大事，浪尖月 AKB48 台湾官方姐妹团 AKB48 Team TP， 他们会在浪凯莉个人专属账号直播给大家看。这一次我们浪 Life 跟我们这个人气女子团体 AKB48 Team TP 合作呢，创造出一个前所未有的偶像直播的新时代，让大家可以看到他们的一些活动，还有一些幕后的彩排，所以各位你们都要好好的支持他们，在他们的直播间里面，他们也会每一位成员来到我们浪 Life 进行一个开播，跟你们做最零距离的接触的互动。而他们日前举办发片记者会，有唱有跳，诚意十足。即将到来的圣诞节也是让新爸新妈超头痛，不老男神林志颖为了让 Kimi 相信有圣诞老公公还这样做，真的太用心。我记得去年Kimi 还问我说，这个他的同学说圣诞老公公都是爸爸妈妈办的，然后去年为了这件事情我还刻意去买了圣诞老公公的衣服，然后穿了五件羽绒服，把自己包得很胖，然后还特意走到阳台，拿手电筒那边照，闪闪闪闪，好像冲一阵光，然后降落，然后背着那个带礼物，让他以为这个有圣诞老公公，希望他能够保有这个很天真可爱的梦，一直保持下去。说到圣诞礼物，姐的专辑就是个大礼。天后蔡依林专辑终于出炉，花掉1500万拍摄的 MV 也曝光了，卓琳在 MV 中的各种造型都造成讨论。听谁说错的？对的，说美的，丑的，都问我，我看，我说，我怪美的。选在圣诞倒数前开唱的大明星真不少，国民妹妹 IU N 度来台开唱，场场爆满。IU 妹妹展现各种诚意，这也难怪是票房冠军。在 idol 演唱会台北初登场，舞台灯光配上佑嘉的迷幻嗓音，真的被电得不要不要的。说到演唱会，你还能错过五月天吗？人生无限公司台中最后一场，圣诞节这趴请到宪哥、焦哥这两大梗王的舞台，想也知道笑到肚子痛啊！老公跟老婆，他每次要恩爱的时候，就会说：“老婆，我要洗衣服，洗衣机好了吗？洗衣机好了吗？”这样的，有一天他就真的很想要，就看：“哎呀，老婆。”洗衣机有空吗？老婆，没有啦，洗衣机在忙，等一下。过了一会儿，老公，你不是要洗衣服吗？洗衣机好咯。没事，我已经用手洗好了。那平常你自己的衣服会手洗吗？他都自己手洗，这一句比较厉害。对啊，焦哥那个这一次其实他在他的这个专辑的最后，因为我看他脸书，然后他准备了30年要发行的专辑，然后在最后竟然十缺一少了一首歌，因为版权的关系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在脸书上马上看到这讯息之后呢，就马上私讯他说：“哎，焦哥。”我们有多的歌你要买吗？喂，说，
没有多，没有啦，那个不是多的，不是多的，我们是别人挑剩的。喂喂喂，不是，我跟你讲哦，这件事情上礼拜我跟蔡依林真的对过呢，我们严重怀疑你同时把一些 demo 丢给我们两个挑，然后他不要，你又卖我。没有。本周是不是超精彩呀？想知道更多娱乐大小事，请锁定浪 Live。